相信你真的可以让生命变得更美丽，陪自己多一点点勇气，多一点点肯定，天总会放晴，请相信你真的可以把欢笑带给更多家庭，快乐是多一点点分享，多一点正能量，川流不间断，每一个小声音载满了关心，航进你心里，为你写下孤寂，让爱乘着声音，风雨不畏惧，爱没有边际，为山积了不停息。因为以前我是在山积那边做过义工，我就是觉得你们有这个 service， 所以这个 service 对我们的乐龄人是很 好的帮助，所以我就觉得他们因为健康的问题啊，经常会影响到他们的生活不方便，所以我就想到就带他们来到这边山积，所以给他们以后会有一个健康的生活。你真的可以